内藏隐形式鞋垫，根据人体足部骨骼构造和力学受力原理，附加气垫增高层，与脚掌完全贴合，从足跟延伸的增高线条，形成腿部拉伸效果，美腿增高6公分，高挑性感大变身。哇，增加了6公分呢、啊！但这双鞋从外观上一点都看不出来。不信我把鞋子脱下来，咱们再比比。哇，脱下鞋子的宁丹林真的只是1米65，比主持人矮了半个头，但是增高了6公分，可想而知，就像穿了一双高跟鞋，不觉得累吗？没有啊，就像穿平底鞋一样舒服，而且还是真皮气垫鞋呢。高买魔力秀腿鞋，4Q 设计，魔力美腿，鞋面第1Q， 意大利工艺真皮，软中带 Q， 好穿不变形，气垫第2Q， 镶嵌式后跟气垫，吸收地面对脚跟的反作用力，弹性加倍，走路不累。鞋垫第3Q， 黄金三角平衡设计，调整走路重心分布，弹胸驼背，一穿就停。大底第4Q， 超轻大底，双重力支撑，耐磨指滑更稳定。和普通增高鞋比，魔力秀腿鞋的重量只是普通增高鞋的1/3，和普通平底鞋比，魔力秀腿鞋能立即矫正身姿，走路挺拔有型。和普通高跟鞋比，魔力秀腿鞋上下吸震，左右平衡，超轻鞋体，所以增高6公分也能如履平地。无论跑步、跳舞、爬山、逛街，随时随地秀美腿，高人一等不是梦。这真是一双太不可思议的鞋子了，它在我们剧组可火了，我们女生啊每人一双，因为它还是超级百搭鞋。一双魔力秀腿鞋相当于一双时尚波鞋，一双真皮皮鞋，还有一双运动气垫鞋啊，还有一双6公分的高跟鞋，又有高度更有舒适度，一双鞋就全部搞定了，真是太厉害了。不要花钱，要秀腿，穿高百魔力秀腿鞋，美腿增高6公分，高挑性感大变身。今年夏天秀腿风暴席卷全球，腿不够长，个子不够高，再也不成问题了。穿上魔力秀腿鞋马上增高了6公分，最重要的是没人看出我穿了增高鞋。以前穿高跟鞋不光走路累，还不能搭配运动风格的衣服，现在有魔力秀腿鞋，穿着舒服又不影响高度，我太爱这双鞋了。原来我的腿只有96公分，现在有102公分呢。现在买裤子都不用改裤脚了，它和厚度波鞋的效果完全不同，你看穿这个像踩高跷，而且显得腿很短，现在穿魔力秀腿鞋腿一下子就变长了，而且还很轻呢，这个我再也不用了。一样要买鞋，一样要换鞋，不如换一双高百魔力秀腿鞋。隐形增高鞋垫，美腿增高6公分，创新 HiQ 气垫，美腿增高零压力，意大利工艺真皮，双重力支撑结构，12道工序，实现美腿增高的终极梦想。今年夏天不要花钱，要秀腿。一双魔力秀腿鞋相当于一双时尚波鞋，一双真皮皮鞋，一双运动气垫鞋，一双6公分的高跟鞋，现在只要一双普通皮鞋的价格，就能拥有这双神奇的高百魔力秀腿鞋。不用羡慕别人身高，不用羡慕模特的身材，有高百魔力秀腿鞋，人更高，腿更长，更显瘦，长腿美女就是你。现在订购运动白色、波普黑色两款任您选择，美腿增高6公分，高挑性感大变身，高百魔力秀腿鞋。